爹都快不行了，还赖着不咽气，真晦气。那办丧事的钱我可一分没有。他的棺材本呢？我先拿着，省得让老二那个傻子糟蹋了。我李大山这辈子活成了一个彻头彻尾的笑话。临咽气前，我最疼爱的老大和老三丧葬费都不愿意出，只有被我坑得最惨、累得一身病的老二一家在床前尽心尽力侍候我。志强啊，是爹害了你，害了你媳妇儿，害了我孙女。90年初春，我李大山居然回到了分家这一天。爹，钱凑到了，我去借了点，您撑住，这就去抓药。看着志强惨白的脸，我这心口像被锥子扎了一样疼。二哥，你回来的正好，爹这情况看样子是熬不过今晚了。村长和七叔公都在外头等着呢，咱们今天就把家分了。镇上的杂货铺归我，瓦房归老三，村东头那个破废品站和那3台报废的破卡车归你。这是分家契书，你赶紧按手印。志强愣住了，嘴唇直哆嗦。大哥，爹还没咽气呢，你们就逼着分家，更何况那废品站还欠着信用社2000块钱呀！二哥，你最老实，你不吃亏谁吃书？赶紧签！老三上去就要抓志强的手，我猛地坐起来，抓起炕头的搪瓷缸子，狠狠砸在地上，热水溅了老大一身。爹，你没死！我冷冷地盯着他们，从床头一把抓过那张分家契书，当着他们的面撕了个粉碎。老子还没咽气，轮不到你们来当家做主。志强，去把村长和七叔公叫进来，这个家老子今天重新分。村长和七叔公走进屋，老大老三以为我会把家产平分。大山啊，你这身子骨还撑得住？这老狐狸上辈子没少帮着老大老三坑我。我靠在土墙上喘了口气。七叔公保长，今天你们做个见证，镇上的杂货铺归老大，大瓦房归老三。老大和老三对视一眼，差点没笑出声来。爹，你没糊涂吧？那我呢？你跟老子去村东头的废品站，那块地还有那3台报废卡车，加上2000块的债务，全归你。屋里瞬间安静了。大山，你这心偏的可够厉害。不过既然你定了，那就按手印吧。契签缺完，老大老三生怕我反悔，拿着纸脚底抹油就溜了。爹，志强蹲在地上，捂着脸，肩膀一抽一抽的。我掀开被子下床，从枕头套里摸出一个缝得死死的布包，那是我的棺材本，整整500块钱。上辈子这钱被老大抢走，这辈子我得把它花在刀刃上。哭什么？没出息的东西！去镇上割2斤五花肉，买1只烧鸡，再称2斤鸡蛋。丫丫瘦得跟麻缸似的，你瞎了看不见？爹，这可是您的棺材本，买肉太糟蹋了，废品站还欠着债呢。废话少说，让你去你就去。晚上看着儿媳妇桂花端上桌的红烧肉，丫丫连筷子都不会使了，直接用手抓着直往嘴里塞，吃着吃着就哭了。我眼眶一热，这辈子哪怕拼了这条老命，也绝不让这娘俩再受委屈。吃饱喝足，我把志强叫到院子里，指着村东头的方向：志强，你以为爹真把你推进火坑了？爹，那废品站除了破铜烂铁，连耗子都不去。我冷笑一声：你懂个屁！别人眼里那是破烂，在老子眼里那是座金山。带上扳手，跟我走。趁着夜色，我和志强摸进了废品站。废品站里堆满了各种生锈的机器零件，3台巨大的报废卡车停在院子角落，被帆布遮盖。当我掀开盖在那3台报废卡车上的防雨布时，一股厚重的灰尘在空气中弥漫开来。志强吓得一屁股坐在了地上。爹，这是上面运输队淘汰下来的老解放啊！志强从小脑子不活络，但偏偏对机械痴迷。我知道这小子闭着眼睛都能把柴油机拆了重装，能修吗？发动机钢体没裂，3辆车拼1辆的话能修，但这有什么用？咱上不了路啊！正的事你别管，老子去弄。你现在的任务就是给我拼出一台能跑的车，缺零件就拿钱去城里买。接下来的半个月，志强跟疯了一样，吃喝全在废品站。这小子在车底下滚得满身油泥，眼睛里却放着光。这天下午，老大李志伟和老三李志刚溜达过来了。哟，二弟，修这堆废铁呢？爹也是老糊涂了，放着好日子不过，跑这儿来啃泥巴。志强憋得脸通红，攥着扳手没吭声。我从车斗里跳下来，冷眼看着这俩蠢货送上门的免费劳动力，不用白不用。老大老三，你们来的正好，告诉你们，这废铁翻新了，拉去卖，一台能赚5000块。5000？把场地清干净，按规矩码好，干满1个月，卖车的钱你们俩拿大头。爹，你说真的？我们拿大头？老子什么时候骗过你们？老子心里冷笑，这世界上最便宜的劳动力，就是觉得自己是老板的人。老大老三跟打了鸡血一样开始干苦力，他们以为在搬金砖，其实只是在帮我腾地方。接下来3天，院子里的噪音就没停过。志强在引擎舱里做最后的调试。老二，成了没？
试试看吧，爹。老大老三停下手里的活，满心期待地围了上来。志强踩下离合，李大山猛地摇动手摇杆，随着轰隆一声巨响，车身剧烈抖动，那台拼装的老解放竟然真的喷出了一股黑烟，引擎发出了低吼。响了，爹，响了，赚了5000块到手了，赚了！我看着这台重获新生的巨兽，眼眶也有些发热。90年的运输市场，这车就是真正的印钞机。就在这时，一阵刺耳的刹车声打破了喜悦。废品站外突然停下了一辆绿色的吉普车，车门打开，一个穿制服的身影走了下来。吉普车上下来个穿中山装的中年人，眉头夹的能夹死苍蝇。这人我认识，乡林业站的孙站长，我上辈子打过交道的贵人。大山，你搞什么名堂？这破车能响？孙站长，哪阵风把您吹着废品堆来了？孙站长摆摆手没接，满脸焦急。别提了，县里集调了一批春耕化肥在火车站，要求明天一早必须送到各村。偏偏运输队的车昨天全趴锚了，我这正满世界找车呢，再拉不回来，耽误了春耕，我这站长就干到头了。老天爷都在帮我。90年这会儿，运力就是印钞机。老孙，你这叫踏破铁鞋无觅处。我这车刚大修完，拉个5吨化肥，闭着眼睛跑。这小子行不行？别半路抛锚了，是骡子是马拉出来溜溜。不过老孙，这私车公用运费怎么算？火烧眉毛了还算什么钱？一趟给你300，只要今晚能把活干了。老大老三在旁边听得下巴都快掉地上了。90年镇上工人1个月工资才70、80。成交！志强上车。那晚，志强紧紧握着方向盘，老解放虽然破，但在他手里就像头温顺的老黄牛。我们爷俩连夜跑了3趟火车站，硬生生把那批化肥全抢运回了乡的仓库。志强一边开车，一边还要下车搬运，浑身都被化肥粉末染白了。我看在眼里，疼在心里，但这钱必须得挣。天快亮时，孙站长拉着我的手，激动的眼眶都红了。他直接从皮包里掏出厚厚的一沓，塞进我手里。大山，你这是救了我的命，整整900块，1分不少。我攥着那沓钱，手都在抖。志强更是傻了眼，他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现金，一晚上的功夫赚了普通人1年的钱。老孙，客气了，以后有这种急活随时找我。孙站长目送着卡车开出仓库，直到看不见影。志强，咱们回家，让桂花做顿好的。我摸着怀里的厚度，心里已经在盘算下一步。我和志强揣着900块巨款，开着老解放刚回到村口，却发现路被几根粗木头死死挡住了。王保长带着7、8个民兵，手里拿着铁锹，面色阴沉的拦在路中央。大山，这车是村里的共有财产，你私自出活赚的钱得交出来。大山，把车熄火，人下来。王保长吐掉嘴里的旱烟叶，打着官腔吼道。周围的民兵顺势围了上来。爹，保长怎么带人堵咱？志强吓得一脚踩死刹车，我冷笑一声，推开车门跳了下去。王保长，大清早的带着民兵在这练操呢。我故意拔高了嗓门，引得周围早起的村民都围了过来。李大山，你少给我装糊涂！这车是原来村办废品站的资产，属于集体财产。你私自开着集体的车去揽私活，挣的钱在哪儿？马上全额上缴村委会。周围的村民顿时议论纷纷。老大和老三听到动静跑。村长，那车是我们哥几个修好的，修好也是集体的。民兵上车搜，谁敢动？我怒喝一声，从怀里掏出一张裹着红章的纸，一把拍在引擎盖上。王大强，你睁开你的眼睛看清楚，这是什么？王保长愣了一下，凑近一看，脸色瞬间变得铁青。那是我分家那天逼着他一起签字画押的废品站资产转让协议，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。废品站2000块的债务我全背了，站里的废铁包括这3辆破车。当时你怕债务砸在村里，巴不得我赶紧接盘。现在看车修好了，能挣钱了，又跑来扯集体财产，你这村长的脸说翻就翻。王保长指着我半天说不出话来。你没有营运证，我现在就去上面告你非法营运。你去告。我把那900块掏出来，在手里拍得啪啪作响。这活是乡林业站孙站长亲自派的，营运手续孙站长说了，今天就办特批。你去告，就是告林业站阻碍春耕，告交运局乱扣帽子。王保长灰溜溜的带人滚了。老大和老三死死盯着我手里那厚厚的一沓钱，喉咙直咽口水。志强，咱们回家。老大老三，别看了，那是你们2弟的血汗钱。我故意刺激他们，因为我知道贪婪这种毒没救。当晚，这俩白眼狼没回杂货铺，他们趁着夜色鬼鬼祟祟地摸向了老解放的邮箱。大哥，快点，这油抽出来，去市场1斤能卖1块多呢。爹也是老糊涂了，放着这么多油，不知道防着点儿。多呀，怎么不继续多了？爹误会，我跟老三就是看看油箱漏没漏。漏没漏？老子看是你们的良心漏了。老子带着志强辛辛苦苦挣的血汗钱，你们不帮忙就算了，还敢来偷油断老子的活路！志强，
拿绳子把这俩狗东西捆了，明天一早送去派出所。偷盗营运物资，够判你们蹲3年大牢。爹，亲爹呀，我们错了，千万别送我们去局子，进去了这辈子就全完了。不想蹲大牢也行，老子给你们一条将功赎罪的路，就看你们这骨头够不够硬了。爹，您说干什么都行，只要别报警。凭什么？砸不开今天别吃饭。爹，大哥他们手都磨破了，这生铁疙瘩砸开了能有啥用啊？你懂个屁！拿上工具包，跟我进厂房。他们出苦力，你负责给我拆里面的芯子。爹，这线圈的绕法和蹭色不对劲儿啊！这是进口的高精铜纯电机，外面包着一层防锈漆，被人当废铁扔了。这种进口精铜电机，只要线圈没烧，一台在省城市场少说能卖800块。好小子，眼光毒！你给老子死死盯住，这事儿烂在肚子里，连你媳妇儿都不许说。请问李志强师傅是在这儿吗？我就是，您是哪位？哎呀，可算找到你了！我是省城第一机械厂的赵工，你这儿收了一批旧农机，有没有带红星钢印的进口电机？我们厂跑了3个县都没找到。赵工是吧？我是志强的爹，电机我们这儿确实有，而且是30台成色极好的纯铜内芯。真的，只要东西好，800块一台，我们厂全包了，当场现金结算。竟然背着我赚了这么多钱24000块，大山大哥，你点点。爹的铁皮柜就在屋里，白天我亲眼看见那个城里人给了2万多块钱。那可是咱俩砸铁壳子砸出来的，凭什么全归老二那个窝囊废？大哥，咱拿了钱就跑，去县城买房买车。爹，你没睡啊？老子要睡了。明年的今天就是老子的周年了吧？拿刀进亲爹的屋，你们俩长本事了啊！爹，我没想干啥。没想干啥？你们以为白天砸的是铁壳子，其实砸的都是钱。老子让你们吃苦是给你们机会，你们倒好，想谋财害命。爹，既然你偏心老二，今天就把钱分了，不分钱谁也别想好过。老子死了，这2万4全是你的，但明天就有人来抓你。蹲耗子和2万块，你算算哪笔买卖划算？爹，我不敢，我真不敢啊！哼，想不蹲耗子，想以后吃香喝辣，就把字签了。用工契约，自愿在废品站做苦力，1年内没有工钱，只有年底分红，不准偷拿一丝一毫，违者法办。爹，白干1年，您这是让我们千脉生气啊！嫌亏？行，志强，马上出门喊村长和民兵，就说他们入室抢劫。别，我签。你们以为这2万4就是大头了？老子告诉你们，这连9牛1毛都不算。下个月我要把废品站扩建，成立运输车队，你们俩就是未来的管理层。管理层？对，只要你们这1年老老实实给我干活，把车队的骨架子搭起来，年底的分红大头，少说够你们1人买1辆桑塔纳。李大山，有人举报你非法倒卖国家工业物资，金额巨大。跟我们走一趟吧。李大山，人赃并获，你倒卖国家机电物资，这就是投机倒把，起码判10年。几位同志，抓人得讲证据。那批电机是旧农机站报废当废铁处理的，我合法买断。至于卖给谁，这是
省重点国企的特批采购凭证，我这叫支援国家工业建设，哪来的投机倒把？误会，大山老哥，这都是误会。李大山，你别得意太早，咱们走着瞧。爹，你快看我挖出了啥！天助我也！志强，拿出1万块钱，马上坐客车去省城买配件，半个月内把剩下2台破解放全给我拼起来。大哥，这大热天的，老二在车底乘凉，咱俩在这扛死沉的旧轮胎，凭啥呀？你懂个屁！爹说了，这是在考验咱们的吃苦精神。等车队建起来，咱俩可是拿年底大红利的，到时候1人1辆桑塔纳，还愁没好日子过？爹，车修好了。车是有了，可拉什么呢？哼！老头儿，新来的吧？想进棉纺厂拉货，懂不懂规矩？一台车1个月交300块孝敬钱，不然这车一出县城就得爆胎。强哥是吧？规矩我懂。不过今天我不拉货，就是来找厂长叙叙旧。厂长，运费我比市面低1成，沿途损耗算我的，交货时间我敢立军令状。厂长一拍大腿，当场跟我签了半年的独家运输合同。签完合同，我立马拿到了一批急送省城的棉纱订单。当晚，3辆满载的老解放驶出县城，刚开到一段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荒土路上，前方突然亮起一排刺眼的大灯，路中央横着2台拖拉机。下车！全给我下车！爹，怎么办？刀疤强，你知不知道这车上拉的是什么？我管你拉的什么！不交保护费，今天连人带车全给我留下！这可是县里挂了号的春季重点外贸创营物资。全都不许动，抱头蹲下，快点！车队步入正轨，我挂牌成立了大山物流车队。老二志强当上了车队长，负责调度；老大老三继续做洗车搬运的苦力。这天夜里，老大李志伟偷偷溜到村口的破庙，跟一个贼眉鼠眼的木材贩子接上了头。志伟兄弟，我这儿有一批木材要连夜拉出省，没手续，只要你开你家的老解放帮我跑一趟，这500块现洋就是你的，神不知鬼不觉。行，今晚半夜我在废品站后门等你。大半夜的，想开老子的车去哪儿啊？老大，大半夜的，长能耐了啊！亲爹，我就是一时糊涂，木材贩子非要给我500块，我没经住诱惑。你知不知道他拉的是走私木材，没有批章，这车扣了，老子几千块的运费谁来赔？你的命够赔吗？算账，偷盗公司车辆，企图谋私，双倍罚款，加上误工费，你们倒欠老子8000块。8000，爹，我没偷啊，我就是替大哥望了个风。望风算同谋，没钱赔是吧？用功地，从明天起白干1年改4年，少干1天，老子立马送你们进去。
志强，过来。咱这破院子太小了，老子要干一票大的地盘。爹，您的意思是？这叫合纵连横，不仅是运输，我要让这县里所有的货都姓李。这儿占地50亩，还有2个大钢棚车间。爹，那地方我知道，地势低洼，一到雨季就成大水坑，欠着镇供销社一屁股烂账，加上下岗工人的工资，谁沾谁倒霉呀？哼哼，那是别人眼瞎。你想想，这修配厂紧挨着出镇的唯一一条土公路，以后南来北往跑长途的大车都能停进来修车、加水、配货、吃住。主意是好，可欠着那么多钱，镇里能给咱吗？这事儿老子亲自去谈。刘主任，我为那拖拉机厂来的。去，少跟我提那烂摊子！你李大山也不怕闪了舌头？大山啊，你快别拿我寻开心了。那破厂子欠了3万多块钱的死债，100多号下岗工人天天来闹，你拿什么结？刘主任，这债我李大山全背了。你背？你疯了？那可是3万多啊！我还要把厂里有技术的机修工挑30个全返聘回来，按月发工资。刘主任，您马上就要面临县里的年底考核了，这拖欠工资和下岗待业的烂摊子要是解决了，大山，你这是替镇上排忧解难啊！你有啥条件，尽管提。那50亩地的使用权和经营权，给我签30年，盖上红章，前3年免租，后面的租金按90年的市价锁死。成交。 50亩地呀，他李大山算个什么东西？全让他一口吞了。王保大，您消消气儿，交给我，保证让他明天的车出不了站。这50是定金，事儿办成了再给你50。你办事手少干净点，那老头邪门的很。扎哪儿好呢？扎你脑门上好不好？ 爹，这孙子想扎咱的车胎，给我逮个正着！饶命啊，大爷！我就是路过，走错门了。路过，李赖子，老子没空听你扯淡。谁指使你来的？说。没人指使。志强，把这小子给我捆成麻花。 让他好好吃点泥巴！别！我说，是王保长王大强，他给我50块钱定金，让我废了你们轮胎。一字不漏记下来，让他按红手印。连夜把人和公司送去找郑局长。天刚破晓，刺耳的警笛声就划破了村庄的宁静，意图制造重大安全事故。王保长连衣服都没穿好，就被干警从热被窝里揪出来，戴上了银晃晃的手铐。干啥呀？ 可日进斗金的日子还没过多久，县里突然下发了一份红头文件，像一颗重磅炸弹一样砸在了我的办公桌上。爹，文件上说啥？是不是咱车队手续出问题了？不是手续，咱这厂区属于泄洪区，要求1个月内挖30亩防洪池。啥？停业？挖30亩地的大水池子，那得花多少冤枉钱啊？嘿，那地方就是个破风水。 该着老二倒霉。上辈子记得这里养过老鳖，这烂泥地里还有没有？志强，去拿2把铁锹，跟我下泥坑。哎呦我的妈呀！没出息，这是老鳖。这30亩死水湾年年发大水，河里的老鳖全窝到这烂泥底下了。爹。 这玩意儿咱乡下人顶多炖个汤，刺多肉少，能值几个钱？这东西在省城一只能换你大货车拉半个月的运费。这30亩烂泥坑，这是老天爷赏给咱们的大金库。爹，我想起来了，之前那个赵工教过我，说下地笼抓这玩意儿有偏方，得用猪肝拌上几味便宜中草药，那腥香味一出，老鳖自己就往笼子里钻。当天下午，志强就去镇上割了10几斤最便宜的猪肝。老大、老三看着志强把猪肝和药渣搅和在一起，
满院子散发着怪味儿，捂着鼻子嘲笑我们穷疯了。深夜，10几个地龙悄悄沉入了烂泥塘。第二天清晨，水面上突然咕噜噜地翻起了大水花。起龙喽！发了，爹！先别乐，要长久干下去，这30亩防洪池的底必须清淤加深，四周还得筑起高高的防逃墙，这可是个苦力活。老大、老三，爹给你们个翻身的机会，清除泥塘，活干好，年底总利润给你们一人5%的暗股。爹，那能有几个钱？1年产值少说100万起步，5%就是5万块现大洋。干！这泥塘包在我们身上。我挑了20只品相最完美的母鳖，带着志强坐上了去省城的长途客车。去，哪来的乡下盲流？这里不买野味儿。大爷，这是我们养殖的种鳖，找你们领导有正经事儿。再不走，我报警了啊！天哪，这种水，这种个头，老乡，这20只我全包了，1只300，6000块，我马上给你开单子。这嫌少？林主任，钱我1分不要，这20只鳖是给研究所交的拜师礼。老乡，你到底想要什么？我出30亩地，您派个技术员手把手指导人工孵化。你这老乡格局比那些2道贩子大多了。行，老李，技术员我给你送来了，东西也带来了。大哥，省里都来人了，爹说的100万绝对是真的。加把劲儿干，这泥坑里埋的都是大洋。然而，眼看着我们每天发往省城的甲鱼一车接着一车，财源滚滚，终于有人按捺不住了。这天半夜，一个黑影拎着个印着骷髅头的农药瓶，悄悄摸到了刚刚筑好的防逃墙边。深夜的烂泥塘边，蚊子成群结队的嗡嗡叫。老大李志伟和老三李志刚正裹着破军大衣，在窝棚里缩成一团。自从我许诺了那5%的暗股，这俩蠢货真把自己当成了股东，天天半夜在这守着他们的5万块钱。大哥，你看那边。老三突然推了推老大，指着防逃墙的缺口处，借着惨白的月光，一个黑影正蹑手蹑脚地摸到水边，手里拎着个玻璃瓶，正要把瓶盖拧开往下倒。敢往咱的钱袋子里倒农药！老大眼睛瞬间充血，这几个月在烂泥里挖沟的憋屈全爆发了。抓贼呀！那黑影吓得手一哆嗦，药瓶子掉在草丛里，还没等他跑出2步，老大已经撞了过去，两人直接撞进了臭气熏天的泥坑。老大和贼在泥水里滚打在一起，根本分不清谁是谁。老三举着铁锹把子对着那人没头没脸的狠抽，每一棍子都带着要把人砸碎的狠劲。别打了，是我赵满仓！黑影发出杀猪般的惨叫，老大的手一顿，动作停在了半空。赵满仓，你姐夫王保长刚被放回来，你就敢来作妖？两人合力把赵满仓从泥潭里拽出来，像拖死狗一样。老三沿路捡回了那瓶致命的农药。很快，五花大绑的赵满仓被押到了我屋里。我正坐在灯下看账本，抬头看了看这2个满身烂泥的儿子。抓到了，这孩子想毒死咱的种鳖。爹，这肯定是王保长指使的，这回咱得整垮他。我看着地上的农药瓶，嘴角扯出一个冰冷的笑。大山叔，我错了，是我姐夫王保长让我干的。他上次找人顶罪被放出来，心里咽不下这口气，给了我50块钱，让我把这池子甲鱼全毒死。我看着地上烂泥一样的赵满仓，心里没有半分怜悯。送去县里，告诉郑局长，有人向咱们特种水产繁育基地投毒。听到省特种基地5个字，赵满仓吓得瘫倒在地。他知道这罪名能要了他的命。大柳河塘什么时候成了省里的基地？那是去年，我花了2包烟从县农技站讨回来的临时牌子，牌子是假的，但投毒的事实是真的。郑局长正愁没典型，王保长这是自己往枪口上撞。第二天，绿色老吉普车再次呼啸着开进村井，笛声惊醒了整个大柳河。这一次，王保长没能像上次那样体面的走出来，指使投毒侵吞集体资产，加上这些年他干的那些阿杂事儿，全被翻了出来。李大山，是你害我，你不得好死！他被判了10年，赵满仓也跟着进去了。村里最大的毒瘤被彻底拔除，那些曾经唯唯诺诺的村民看我的眼神变了。爹，这回咱大柳河塘算是彻底清净了。我摇了摇头，把目光投向了村口那条坑洼不平的土路。清净这还不够，志强，咱得趁热打铁，把村口那片废弃的旧砖厂洼地给拿下啊！那地方全是盐碱坑，连根草都不长，拿它干啥？那片旧砖厂洼地整整100亩，坑坑洼洼，连根草都不长。大山啊，你是不是钱挣多了，烧坏了脑子？
那块破地白给都没人要。所有人都以为我疯了，疯不疯？咱们走着瞧。那100亩烂泥坑荒了7、8年了，连野狗路过都要绕道走。大山啊，你要这破地干啥？种庄稼不长，盖房子塌陷，这不是往水里扔钱吗？咱这甲鱼塘地势低，我寻思把这块地买下来，挖个备用的泄洪区，省得大雨一过，甲鱼全游进大柳河。您看，500块钱买断30年使用权，成不？给乡里也算创个收。安石一听有人出500块买这块废地，那眼神就像在看一个冤大头。成，这破地你拿走，咱们大山同志的思想觉悟就是高。他哪里知道，再过不到3年，上面就要销路。路正好从这片洼地正中间穿过去，按照当时的补偿标准，拆迁款就是几十万，500块变几十万，这买卖除了我，没人看得懂。回到基地，老大李志伟正揉着发酸的肩膀，一听我花了500块买了个烂泥坑，立马跳了起来。爹，你是不是钱多花不完的？500块钱能买多少肉啊？扔水里连个响都没有。咱家现在是挣了点，但也经不住这么折腾啊！你个榆木脑袋懂什么？小杨技术员，把昨天画的图纸拿出来，给他们开开眼。省里派来的技术员小杨摊开一张蓝图，指着那100亩洼地说：“大爷说了，泄洪只是顺带的，这块地真正的用处是要建这里第一个全封闭恒温大棚。”恒温大棚？小杨推了推眼镜，解释道：“甲鱼一到冬天就冬眠，不吃也不长，但只要建起恒温大棚，把水温控制在28度，这甲鱼就1年4季都在长肉。母鳖冬天也照样下蛋。”我磕了磕手里的旱烟袋，吐出一口浓烟，冷冷地扫视着在座的每一个人。听懂没？到了冬天，别人手里一只甲鱼都没有，咱家的大棚天天出货，整个省城的酒楼，到时候就是咱一家说了算。那价格还不是老子想怎么定就怎么定。志强负责去采购钢管和塑料膜，这大棚得打60个深坑做地基。老大、老三，你们俩3天之内给我一抄一抄的挖出来。老三听到60个深坑，脸上的肉不自觉地抖了一下。爹，60个坑，那得累掉半条命啊！想不想要年底那5万块钱按股了？挖，我们挖！在他们的血汗下，村里第一个高科技恒温大棚在入冬前拔地而起，寒风呼啸着刮过大柳河，第一场雪悄然而至。外面的池子结了半尺厚的冰，但大棚里却热气腾腾，宛如南方。第一批反季催肥的养殖甲鱼正式出塘了。看着这些肥美的金疙瘩，基地负责人赵工满意的点了点头。大山老哥，省城已经消化不了这批极品货了，咱得往南面走。往南走？去哪儿？往南走去哪儿？彭城白马海鲜市场。赵工凑到我耳边，吐出的每一个字都像是一枚重磅炸弹。到了彭城的高端海鲜酒楼，1斤最少卖300，而且供不应求。300一斤，在省城也就卖几十块，这哪是卖甲鱼，这分明是在抢钱。我转头看向正在给甲鱼打包的志强，这小子老实肯干，但唯独缺了一股子闯劲儿。志强，你跟赵工走一趟，打通了那边的渠道，咱这大棚里的货就不愁卖了。爹，我连省城都没出过，那么远，我怕把事办砸了。看着他发出样子，我还是很下心。没出过门就出去见见世面，挺直了腰板，记住。咱货的品质是独一份，去了别怯场。志强咬着牙，背起装着甲鱼的竹篓，跟赵工登上了南下的绿皮火车。3000公里的铁轨连接着贫瘠的过去和疯狂的未来。他在闷热潮湿的车厢里守着那2筐甲鱼，就像守着全家人的命。3天后，志强站在了繁华喧闹的彭城白马海鲜市场门口。白马海鲜市场当时城里最大的财富集散地。他刚把竹篓放下，还没来得及开口，麻烦就找上门了。几个光着膀子的本地倒爷围了上来，眼神里透着一股凶光。嘿，靚仔，冇拜過馬路就咁樣就係佢擺攤，即筐貨我看中啦。志強緊緊抱着竹篓，看着圍上來的幾個光膀子大漢。Hello， 支筐水龜嚟咩成色？打開看看，我哋全包啦，1斤俾你算80。志強想起了我臨行前的交代，在外面貨就是命，不能慫。不賣，我這是找王峰顧問的極品水貨。找王峰的，金鏈子一愣，臉色變了變。正巧，趙工帶着一個精幹的南方男人快步走來，正是白馬市場的技術顧問王峰。好家伙，這就是大山說的那批貨。走，去前面的粵海大酒樓當場試菜。高端酒樓的後廚裡，老廣主廚親自操刀。幾十分鐘後，一鍋熱氣騰騰的冰糖紅燜甲魚端了上來。酒樓大老闆嘗了一口，絕了，這底味絕對是20年的養殖底子。小兄弟，這貨你有多少？恒温大棚養着，冬天別人斷貨，我們1天能出幾百斤，1斤300，簽獨家。我馬上讓財務給你支2萬塊定金。志強背着2萬塊錢的巨額定金，坐着火車衣錦還鄉。可他剛踏進大山物流基地的院子，就發現院裡停着一輛印着拆遷辦3個大字的吉普車。爹，我回來了，這車是怎麼回事？爹，我把南方渠道打通了，1斤300塊的合同。我滿意的點點頭，接過包，還沒來得及誇他幾句，院子裡走出一個西裝革履的中年人，滿臉傲氣，那是縣拆遷辦的馮主任。李大山，你們一家子都在，正好，我就把上面的文件宣讀一下，上面正式立項了，要銷路。你那100畝舊磚廠洼地就在道路正中央，限你1個月內拆了。拆棚？那可是咱們過冬的搖錢樹啊！我冷眼看着馮主任，修路支援國家建設，我舉雙手贊成。但馮主任，補償款怎麼算？上面統一標準，荒地1畝補2000，你那100畝湊個整20萬。
拿了钱赶紧签字走人。20万，冯主任，您要不再考虑考虑？李大山，你别得寸进尺！志强下意识地想上前，我却伸手拦住了他。我从里屋拿出一个精致的树木相框，上面盖着大红印章，那是我这半个月跑下来的保命符。您要是敢推平省重点科研项目，我明天就带着这些甲鱼去上面哭。冯主任看到那鲜红的省属大印，额头上的冷汗唰的一下就冒出来了。大山老哥，有话好说，那你想要多少？我不紧不慢地竖起一根手指，在这个连万元户都稀罕的年代，我这根手指重逾千斤。100万？你疯了！错，是120万。我掏出赵工帮我做的资产禀估报告，重重拍在桌面上。这是大棚造价、甲鱼绝产损失，外加3年预期收益折损，白纸黑字算得清清楚楚，这还是打了折的。除了这笔钱，我还要200亩下游的河滩作为搬迁新点。另外，我走到那张规划图前，手指重的点在省道规划线外围的一块空白处，这块紧挨着公路、没被征收的30亩三角地，我要30年的商业开发权。冯主任被我这一连环条件砸得晕头转向，他根本看不透这块废地的价值。签字盖章，这一刻，大柳河的财富格局彻底变了。120万打进账户那天，老大老三眼睛都红了。爹，那120万，咱的暗股是不是该兑现了？是啊，爹，当初说好的5%，那可好几万呢，咱得拿着钱去县里买房啊。我看着这2个利欲熏心的蠢货，心里一阵冷笑。分钱？分个屁！这钱1分也不能动，全得砸进新基地里去。我当着他们的面把那叠厚厚的存折扔进铁皮柜，咣当一声锁死。啥？爹，你当初可是白纸黑字答应过年底分红的。年底还没到，你急个什么劲儿？我指着桌上那张画的密密麻的新规划图，志强的眼睛瞬间亮了。而那俩蠢货只盯着我的柜子。村里这泥土路能跑大车吗？这大楼盖在迎宾大道旁边，1楼做批发执行，2楼办公，3楼建大型冷库。以后南北货车直接在咱门口装卸，没有中间商赚差价，咱们自己掐住整条公路的咽喉，这就叫大山事业集团。老大老三彻底傻眼了，看着这宏大的蓝图，他们只能咽着口水，继续去新工地搬砖挖沟。新基地热火朝天的建设着，大楼即将封顶时，年关也近了。老大老三实在熬不住对钱的渴望，趁着夜黑风高，偷偷溜进了工地的废料堆。他们盯上了那10几根没用完的承重钢筋，那是大楼的骨头。他们费力地把钢筋装上板车，准备拉去街上卖点外快。大哥，这事儿爹要是发现了，非打断咱俩的腿不可。怕啥？这么多废料，谁查得出来？卖了这几根，咱哥俩能去县里好好乐呵一顿。除夕夜，大山物流基地灯火通明，堂屋桌上堆着100元大钞。今年咱总收入加上拆迁款，抛去盖大楼的成本，账上净赚近200万。志强全年跑南方开市场建新基地拿10万，桂花管后勤账目拿3万，技术员小杨、赵工1人2万大红包。被点到名的人激动得满脸通红，全场爆发出雷鸣般的掌声。爹，该轮到我们了吧？我们可是挖了几个月烂泥，又在工地搬钢筋。爹，按规矩5万块按股。俺哥俩1分也不能少。全场瞬间安静下来。我没有去碰那些钱，而是从抽屉里掏出一个发黄的黑皮账本。这一声闷响，像是给老大老三敲响的丧钟。9月3号，老三值夜班打瞌睡跑了种鳖。11月5号，老大截留柴油倒卖。腊月20，你们俩合伙从工地偷拉15根承重钢筋去废品站卖钱，按当初你们签的字据。偷到公司财物，双倍赔偿，扣掉你们那可怜的暗股，你们现在不仅1分钱分不到，还倒欠公司3万2千块。周围的工人们发出一阵嘘声，嘲笑和鄙夷像刀子一样割在2人的脸上。老子今天拿不到钱，大不了鱼死网破。他伸手就要去抢桌上那个沉甸甸的钱袋子，你动一个试试。咋的？想抢咱大山车队的钱？问问弟兄们手里的扳手答不答应？老大李志伟的手僵在半空，老三更是双腿一软，直接扑通一声跪在了地上。都把家伙放下，他们再混账也是我李大山的儿子，咱们李家不兴亲人互相动粗见血那一套。老大听到这话，刚想松口气，我接着把账本往前一推。我不打你们，是因为亲情，但你们偷盗公司财物，这笔账必须算清楚。要么现在我报警，咱们法庭上见；要么在原先那张4年的字据上再给我加上5年，凑够9年。用工钱抵你们欠下的3万2千块赔偿。爹，我签。老三毫不犹豫地咬破手指，按下了血红的手印。老大见状，也只能颤抖着手签下了这份劳务抵债协议。我看着这2张按着红手印的字据，心里的大石头彻底落了地，内部隐患彻底肃清。开春后，迎宾大道正式通车，我们大山实业的3层大楼也剪彩开业。一切都在按我的计划狂飙猛进，可就在开业第3天，一场100年不遇的特大暴雨席卷了全省，前方的国道桥梁直接被山洪冲毁，几百辆重型煤车全部死死堵在了我们大楼门前的公路上。
雨下的像瓢泼一样，大楼门前的圣道上，大卡车堵得一眼望不到头。爹，前面跨河大桥塌了，修好最快也得3天，这几百辆车全窝在咱门口了，门都堵死了，咱自己的货车也出不去啊！我站在2楼窗前，看着下面密密麻麻的卡车和那些在雨中急得直跺脚的司机。这些跑长途的司机，车上没吃的没喝的，前不着村后不着店，又冷又饿，这哪里是难民？这分明是行走的提款机。志强，愁啥？马上打开咱的1楼仓库，让后厨把所有的大锅全支起来，熬姜汤、煮肉丝面，再派人挨个敲车窗，告诉他们大山物流站提供热饭热菜、修车加水服务。志强愣了一下，随即眼睛大亮，他终于跟上了我的思路。爹，这可是几百号人的生意啊，我这就去。动作要快，咱们这是雪中送炭，顺便把名气打出去。他们不是欠了债吗？让他们好好体会一下挣钱的滋味。泥泞的车流里，一个满脸大胡子的煤车老板探出半个身子，指着我们后院的荒地：“兄弟，你们老板在不在？我问个事儿。”“在2楼呢，自己去问。”大胡子老板抹了一把脸上的雨水，3步并作2步踩的木楼梯震天响。“老哥哥，你这服务站算是救了我们的命啊！我姓马，是进省跑煤运的。我刚才看你们后院有一大片空着的沿河烂泥地，那地方是不是你们的？”我心里警铃大作，面上却不动声色，缓缓点了点头：“是我的，用来排洪的。怎么了？”马老板一拍大腿：“老哥哥，你不知道吧？现在南方外贸公司疯了一样收购银杏叶，那东西做药材提取物出口，就喜欢长在沿河的湿地里。”银杏叶，上辈子我确实听说过，90年代初有一波疯狂的银杏热，但我那时候连饭都吃不上，哪有心思管这个？现在我有地、有钱、有闲人啊！你守着这么大一片风水宝地，随便插点银杏树苗，几年后光卖叶子，1亩地都能换一台大彩电。马老板，你这消息准吗？准的不能再准，我表弟就在南方倒腾这个。送走马老板，外面的暴雨渐渐停歇，大桥抢修的队伍也开拔了。我没有理会楼下结算饭钱的喧闹，当即拉下了办公室所有的百叶窗，连夜召开家庭会议。我要把大山事业这艘船开向深海。搞银杏种植，这是个无本万利的长期饭票，咱们必须拿下。但是北方根本没有大规模的银杏树苗，咱们去哪儿弄树苗？正当我一筹莫展之际，一直没吭声的志强突然猛地拍了一下大腿：“爹，苗子的事儿，我可能有个熟人能搞定。”“你有个熟人？”“爹，您忘了，城里水产所林哥的小舅子就在搞经济林木培育，听说他们前段时间刚培育出一批高产的嫁接银杏苗，正愁找不到地方做大面积试点呢。”“志强，你明天一早就去省城找老林牵线，咱们出地出人工，跟他们搞合作试点，争取把苗子免费或者低价拿下来。”第2天，志强带着甲鱼当敲门砖，直奔省城。第3天，他就拉着满满2卡车绿油油的银杏幼苗回来了。同行的还有一位农科院的指导员。爹，这树苗要是真能卖外汇，那可是大买卖呀！种树这活，我跟老3最在行了。这可是精细活，种死了你们赔得起吗？爹，您放心，要是死了一棵，您让我们去掏全村的分工都行。我看他们求生欲这么强，索性把200亩河滩地的种树任务交给了他们，但定下了严苛的成活率考核。结果树苗刚种下不到半个月，一场罕见的倒春寒突袭了村子，气温一夜之间骤降到了0下。不好，这是罕见的倒春寒！志强，快把所有人叫醒，去河滩！半夜，北风刮得窗户纸刺啦响，我冲出屋门，刚想喊人，却看见后院河滩地方向火光冲天，浓烟滚滚。等我赶到河滩，眼前的景象让我鼻头一酸。浓烟滚滚中，志强正带着几十个汉子在林子四周点燃半干的秸秆。爹，你别过来，烟大呛人，大家加把劲儿，把烟熏足了，地表温度就能保住。而就在不远处的窝棚里，老大和老3正裹着被子睡得像死猪一样，呼噜打得震天响。说好的戴罪立功，关键时刻全成了缩头乌龟。那一夜，我们保住了90%的树苗，志强的威信在整个集团彻底立住了，度过了倒春寒。大山事业集团的物流、水产、银杏3线齐发，生意如日中天，资产眼看着突破了300万高关。我正盘算着怎么带大家过个好年，麻烦却又不请自来。大山出大事了，上面要把咱村旁边的2座山头挖平，要建个大型化工厂，就在咱上游。建化工厂？县里招商引资来的大项目，说是能解决几百人就业。厂址就选在你们村上游的那2个小山包，连着你们大棚后面的水系。大山啊，这事儿县里已经拍板了，我也顶不住。90年代初，乡镇企业野蛮生长，谁管什么环保？刘主任，这哪是建厂，这是要掘我们大山事业的坟啊！这事儿绝对不行。不行也得行，红头文件都下了，谁敢拦着县里的经济建设？刘主任摇着头，无奈的走了。老大和老3在门外听得真切，吓得脸都白了。爹，这可咋整？咱的树刚活过来，水一污染全得死，那咱们兄弟这半年不是白干了？志强，去把咱大棚门口和林子边上那2块省里的铜牌摘下来，明天一早带上甲鱼和几包好茶，跟我去趟省城。第2天，省水产研究所和省农科院的大院里，我见到了林主任和农科院的赵老专家。林主任，赵老，
县里要在我们省级科研基地上游建高污染化工厂。啥？要把高污染化工厂建在咱们的省级科研基地上游？胡闹！在这个年代，出口创汇就是最大的政治任务。第二天，几辆挂着省委牌照的小轿车直接开到了我们县大院门口。林主任和赵老带着省环保局的专家，拿着2份措辞。这块地是我们省级重点盯防的无污染生态始富区，谁敢在它上游建化工厂，谁就去省里写检讨。面对省里的压力，县领导吓得冷汗直爆，连夜修改了规划图，把化工厂硬生生挪到了30公里外的不毛之地。危机解除了，可我看着化工厂的新级址，却又闻到了钱的味儿。化工厂搬迁是搬了，但建厂的工程还得继续，愁坏了化工厂的南方大老板。爹，你今天笑眯眯的，又憋啥坏水呢？志强看着我用红蓝铅笔在化工厂新址上画了个圈，带着志强直接找上了化工厂的项目部。凭着我们大山物流现在全县第1的运力，加上几百号机修和装卸工人的底气，我轻而易举地拿下了化工厂前期所有的建材运输独家外包权。这可是个连轴转的大工程。车队忙不过来，记账和清点砂石过磅的活就缺了人手。我把目光投向了正在洗车场累得像狗一样的老大和老三。从明天起，你们俩去化工厂工地做过磅核对员。我把账本扔给他们。干得好，1个月给你们发30块钱生活费。但要是账目差了1斤沙子，老子饶不了你们。谁知他们刚上任第1天就出事了。工地漫天黄沙，一辆辆拉砂石的卡车排队过磅。建材老板是个光头，见周围没人，悄悄溜进过磅房。伟哥，通融，一车沙子你给我多记半吨，这信封里是500块，咱俩28分账。手心里全是汗，这要是以前，他早揣兜里去下馆子了。老大脑子里剧烈挣扎着，突然他想起了除夕夜我拍在桌子上的黑皮账本，为了赚点小钱，再被打断腿加罚10年。你想坑我们李总的钱？来人啊，把他给我拿下！晚上，我看着递交上来的报告，端着茶缸，嘴角终于露出了一丝满意的笑。银杏叶黄了，一个操着南方口音、西装革履的大老板停在了我们大楼门口。老板，我要包圆你们所有的银杏叶。你们这荒山野岭的树叶子能换钱就不错了，1斤给你1块5，我全包了，现款。我端起茶缸，不紧不慢地吹了吹浮叶，冷笑一声：1块5，王老板。你当我是村口要饭的呢？这东西过了海关，到了欧洲，价钱翻几10倍。你拿1块5糊弄我，李老板，这全省就我一家收获，你不卖给我，这满地的叶子只能烂在泥里当肥料，是吗？我拿起桌上的大哥大，当着他的面拨通了一个号码。喂，省农科院赵老吗？您上次说外贸局有直采指标是吧？您派车来拉吧，按外贸指导价走。王老板，慢走不送。王老板彻底急了，李爷别打，我按市场最高价给，1斤8块，绝不还价。这一车的金黄树叶拉出去，换回来的是整整60万的巨额汇款。大山实业集团的账户里现金已经逼近了500万大关，我们彻底成了全县的首富。除夕夜，大楼里摆了整整50桌庆功宴。就在我准备发年终大红包的时候，一辆拉着警报的警车却突然停在了大楼正门口。红蓝闪烁的车灯把大厅照得通明，全场50桌刚刚还热闹非凡的酒席瞬间鸦雀无声。爹，不会是来抓咱了吧？我稳坐在主桌上，端着茶缸没动。大门推开，走进来的却是县公安局的郑主任，身后还跟着县里的父母官，他们手里还抬着一块系着大红绸子的金字牌匾。大山老哥，新年好啊！我代表县里给你送牌子来了。纳税第一，带动就业，这是实打实的功臣。明年物流线路全线绿灯。雷鸣般的掌声快把房顶掀翻了。送走领导，院里看热闹的人也散了，大厅里安静下来，只剩下桌上那一摞摞散发着油墨味的大团结。我重新坐回太师椅上，端起茶缸抿了一口。志伟、志刚，滚过来！爹，今年咱集团赚翻了啊！您是不是该把哥俩那份结了？结钱？哼，瞎了眼了！你们是欠着3万块饥荒的苦力。爹，你少拿那张破纸唬人！你就不怕全县人戳你脊梁骨？当初那是你连唬带骗，我们不认。不认字据？怎么，你们还想明抢啊？老子给你挖了1年烂泥，老子反了！老大怒吼着，眼珠子通红，一把抹起袖子。今天就把这破桌子掀了，把钱抢了跑！掀桌子，来呀，你掀一个试试。
大哥，给你介绍介绍。志强盯着李志伟，语气冰冷：“这是咱大山冷链车队的36个弟兄，你猜他们听谁的？李总谁闹事？您发话，咱弟兄们把他扔河里喂甲鱼，不急。”我笑了笑，问问他俩还嫌不嫌桌子？老大看着这阵势，刚才那股疯狂的劲头，瞬间像被戳破的皮球，泄得一干二净。爹，我刚才就是急了，我没想先。老三更是吓得趴在地上连连磕头。爹，我们干，我们绝对老老实实干。大厅里恢复了欢声笑语，红包发到了每个人手里。就在跨年钟声敲响的那一刻，我从怀里掏出了一枚崭新的公章，递到了志强面前。爹，您这是？志强，拿着。短短1年半，该做的局都做完了。从今天起，这摊子你来掌舵。爹，这怎么行？没您镇着，你小子少给老子装熊！哈哈哈！只要你行得正，按规矩办事，这集团就塌不了。全场爆发出雷鸣般的叫好声。酒席散去，外面飘起了大雪。独自走到大楼后院的库房里，那里停着一辆早就报废、锈迹斑斑的老解放卡车。这是我重生后挖到的第1桶金。爷爷，吃草莓。哎呦，爷爷的乖孙女儿！透过院墙的铁栅栏，我能看到前面的物流广场上车水马龙。刘总放心，这批货下午准时发车。志强正穿着西装，拿着大哥大，操着熟练的普通话，跟南方的客商谈着上百万的合同。爹，啥呢？没想啥。看着眼前这片热火朝天的产业，深深地吸了一口。老天爷给了我重活一次的机会，我没错过时代的风口，也没辜负这个老实巴交的好儿子，这辈子值了。